Hello， 欢迎收看蜜桃手作，我是你的大桃桃。今天这块泥绝对是桃桃专属的起泡胶啊！中间有一颗桃里桃气的水蜜桃，打开之后还有一股水果香味。这款泥绝对是桃子近期玩过最好看的泥之一了，而且这个晕染色刚好能混成一个桃粉色哦，往后看你就知道啦。手感很 Q 弹，是像果冻一样很厚实的透明起泡胶质感，但它是可以拉丝炸泡的那种，感觉一块泥集合了两种完全不同的手感。混合后就是这个样子，就一小块出来起泡，拉丝是有金属光泽感的，来感受一下它的炸泡。炸泡后变淡的颜色，蜜桃觉得这个颜色更好看一些呢，你觉得呢？评论区见啦，拜拜。